坐牢才是香港年轻人唯一的出路。账是这么算的，在外面租一间房也要3000块钱一个月了，还不算水电煤气。去茶餐厅吃个饭最少也要50块了，在这里住宿免费，一个月差不多能省1万呢。就算头疼脑热，也不用在急诊室排队排死你。所以我跟年轻人说呢，存首付买楼，纯。这番话听起来很心酸，但确实道破了香港年轻人的生存困境。就连刚出狱的犯人都发现还是监狱里舒服，又跑了回来。不过，身为廉政公署首席调查主任的古仔，他进监狱可不是为了逃避生活，而是来查案的。起因是3年前，有个名叫曹媛媛的富二代，为了开发房地产，意图违法强拆一位老伯的菜园。老伯见状拼死抵抗，挡在车前，而心狠手辣的曹媛媛却下令让手下撵了过去，老伯瞬间丧命车底。这一幕正好被孙女小娜看见，小娜一纸诉状将曹媛媛告上法庭。